本人实名举报。山西路桥一公司国道241省道蓝马线路基桥隧工程 LG 二标段现在工程质量。据中国交通广播4月17日凌晨，山西路桥集团联合调查组发布情况通报称，16日网络反映该公司所属路桥一公司承建的国道241省道蓝马线汾河水库段改线工程质量相关问题的情况，路桥集团党委高度重视，立即召开会议，第一时间成立联合调查组进行全面调查核实，后续将根据调查情况依法依规处理。据此前报道，该工程的LJ 二标段劳务分包商朱竹林实名举报称，该标段石沟桥7B 三桥墩的悬挖桩基础设计桩长为57米，基桩成孔灌注混凝土后，经第三方质检机构抽检，认定为混凝土质量不合格，质检部门要求项目部对7B三桩基进行处理，重新浇灌合格的混凝土。据朱竹林介绍，山西路桥一公司项目部在要求他用悬挖机对不合格混凝土进行清理的过程中，桩基的钢筋笼很大一部分被悬挖钻机打碎，因为桩基的钢筋笼可以增加桩基的承载能力和稳定性，提高桥梁的安全性能，同时它还能提高桩基的抗震性能，减少地震造成的损失，所以钢筋笼被机械打碎的问题非常严重。朱竹林把情况上报给了项目部，结果项目部却要求他直接灌注混凝土，并没有重新更换钢筋笼，而且整个桩基的深度为57米，但实际处理的不合格混凝土深度只有20米，剩余的37米桩基依然是不合格的混凝土，存在重大安全隐患。